每年十月是中低收入户老人生活津贴的申办期，民众必须携带表件到户籍地公所办理。而为了减少民众负担，台湾县府率先宣布以主动清查的方式进行次年度资格审查作业，让原先已经领有津贴的长者免于奔波，而预计将有1500人受益。然后再把你那个拨款的那本簿子带来。工作人员忙着向民众说明应备文件，包含申请调查表、个人证件、印章、存折、银本等，零零总总加起来至少得准备4-5份资料。每年到了十月，中低收入户老人生活津贴申办期，这样忙碌的景象天天上演，但却不是每个有需要的个案都能够领到政府美意。现在很多小孩子都往外面跑，真的有的老人家会自动放弃。老人家出入行动不便，家人上班不宜请假，或是交通成本高等困难，间接侵害了资格个案的权益。为了减少民众负担，台东县政府率全国之先宣布，从今年十月起，以主动清查的方式，针对旧案进行次年度补助资格审查作业，让原先已经领有津贴的长辈免于奔波，预计将有1500人受益。如果是好的方法的话，我会觉得就是可以让他们可以每一个长者都可以领。因为他们都是属于行动比较不便或者是比较弱势的一个民众，帮他的相关资料调出来之后进行书面的审查，就可以直接取得中低老人生活津贴的这样的一个补助。除了中低收入户老人生活津贴采取便民措施外，领有身障手册或证明并符合领取生活补助条件资格者，台东县政府也从107年起改采主动审查，今年核定人数已经突破3600人。至于中低收入户部分，由于变动性较大，因此仍需临柜申办，但审制也已授权公所简化为一级一审，缩短综合期。记者张佳慧台东市报道。